越野，来来来，先给你吃一点，行吧？你每次不吃罐头。小绵羊，你是个吃货啊！又来，好，等会儿再吃。剪指甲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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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剪指甲！你看我干啥？剪指甲！哎呀，我不打你，不打你！早上又要尿了，又被我揍一顿。哎呀，我不揍你，我不揍你！你不要这样躲着！我给你剪指甲，乖乖的，乖乖的。剪完咱们吃，再吃猫条条，好不好？看一看你的指甲也这么长了，哎呦，越野从小都不怕疼。当时带他去医院打针的时候，他叫都没叫。有时候我不小心把他指甲剪出血了，他都不叫的。小绵羊是有一点疼，他都叫。你看剪指甲多快，对不对？我们家七月最乖了，对不对？剪指甲的时候最乖了。剪一下脚脚啊，剪一下脚脚，剪一下脚脚，脚脚脚脚，剪脚脚。这什么？剪一下脚脚。不要在家里面乱尿尿，知道吗？乱尿尿，我天天要打扫，天天要消毒，我多累呀，对不？这个脚，对不对？啊，对不对？月月，对不？不要乱尿尿啊！看你身上一股尿味儿，臭不拉几的。来，吃猫条条。猫条条也不吃啦。哎呀，猫条条，吃猫条条。剪完了，咱们要吃猫条条，听话听话，吃猫条条。你为什么罐头也不吃，猫条条也不吃？吃的好好的，健健康康的，长得肥肥的，对不？来，吃你也不好好吃。罐头不吃，你也要多吃点猫条条嘛。一个小傻瓜。好好，再吃两口，再吃两口，给哥哥吃，行吧？给哥哥吃。好了。哎呀，个吃货。是不是一个吃货？好了，没有了。看镜头。一只大白喵。